大家好，我是欧麦。我种在这里的豌豆已经老了，今天来全都拔了，然后摘些广菜。一大堆广菜苗，现在来洗点菜，做点吃的。准备了点豌豆、肉和辣椒。现在来把辣椒和肉切一下。豌豆已经炒好了，现在来炒辣椒。炒了个辣椒、豌豆，还煮了碗饺子，开吃了。
饺子很大一个，相当安逸。